欢迎大家参加世界日报举办的2021年春季线上教育讲座。我们邀请到的主讲嘉宾是时代学院讲师 Spencer Wei， 他将分享 AP 课程学习成败的关键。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时代学院 Spencer， 在这里问候所有这些关心子女教育的家长们。 AP 课程是大一的水平，是高中的一般学生可以应考的最难的一个全国大型考试，一般大学都相当重视，这和 SAT 考试在如今越来越不受许多大学待见的情况相比，成了强烈的对比。在讲今天的主题之前呢，我想先跟大家分享一些我从 Coachboard 网站上面 download 的一些统计资料，值得大家参考。好，我先把这些资料啊，让大家在荧幕上看到。请大家看左下角这个统计表，请大家找 AP Candidates。AP Candidate 的意思就是 AP 考生。从1955年 AP 开办以来到2019年，大家可以看见考生数量从1000多增加到280几万，而且每一年都是持续稳定的增加。再请大家看右下角这个表，一个统计数据68733。这个数据的意义是说，每一年进 UCLA、UC Berkeley 以及更好的私立大学的大一新生总数量，大约相当于应届高中毕业生的前2.1%。大家常听到进 UCLA 非常困难，现在这个统计数据大家看到也不会太意外。因为要挤到全国应届高中生毕业的前2.1%，当然不是一个很容易的工作。请大家看右手边中间这个表，这个表不只显示出了2013年到2019年的全国考生数量，而且也把90、11、12年级各个年级的考生数量列在这里，甚至于在最上面它还列出了7、8年级的考生数量。首先我们看绿色这个10年级的考生，2013年是39万5，2019年是58万4，每一年都是持续稳定的增加。如果你把这个58万4跟刚刚看到这个68733相比，你就看到这58万4比刚刚这68733大太多了。这是为什么我跟每一个想进 UC Berkeley、UCLA 的学生都强调，你在10年级选课的时候，在学校不可以没有 AP 课，不然相对这些50几万个学生比较起来，你的10年级的课程需要的课程显得太简单、太轻松、太没有挑战性。请大家再看一下9年级的考生，从2013年的102000增加到2019年的226000，每一年如同11年级、10年级都是相对稳定的增加。而九年级考生从2013年到2019年就已经增倍，这20几万个学生不是每一个学生 AP 课程这个 AP 考试都考得好，所以大致上还不会威胁到想进 UC Berkeley、UCLA 的学生。但是我经常建议那些小孩子如果志在进私立大学的考生，建议他们，如果你想要在申请大学的时候进私立大学，我建议你九年级就开始念 AP 课。其实九年级就开动念 AP 课，还有另外两个非常大的好处，是所有的家长跟学生都不了解、不会体会到的。我在这里跟大家说明一下。首先，每一个高中在九年级课程安排上，相对比实习12年级简单的非常多。其次，九年级老师在给成绩的时候也相对的比较宽松，
原因是因为九年学生刚进一个新的学校、新的环境，结交许多新的同学，所以绝大部分学校都不愿意给学生太大的压力，不管是社交上还是学业上。这就是为什么课程安排的非常简单，所以说附近的公立公私立高中没有一个学校在九年级安排 AP 课，道理就在这里。那因为这些原因呢，像我的 AP 生物 AP 化学班上都有九年级的学生，而这些九年级的学生的表现往往比那些十年级的学生表现来得好，原因就是因为他们的时间比较充裕，所以相对比较起来他们在AP 课程上表现的比较好，而十年级学生就恰恰相反，他们时间显得比较紧张。这是九年级开始念第一个 AP 课的好处。第二个好处，这些九年级在我这边念一个额外的 AP 课的学生，十年级到了，他们当然会在学校选 AP 课，而这些学生在学校选 AP 课，在 AP 课程的表现也会比那些十年级才开始动手念 AP 课程的学生，九年级完全没有接触过 AP 课程的学生要表现的来得好，原因是因为他们比较有经验，他们在九年级念 AP 课程犯的一些错误就不会再犯，所以因而他们在十年级学校念的 AP 课程就念得更顺利，这些九年级 AP 课程经验提供他们相当大的帮助。大家都知道学校 GPA 很重要，因为它反映了学生的学习责任感，可是 GPA 当然是不够的，比方说甲校的 4.0， 乙校的学生拿到 3.95， 丙校学生拿到 3.9， 这些学生的学业成绩怎么样比较呢？那 4.0 学生绝对比那 3.9 的学生高明吗？当然不见得，其实要看他们在学校念的课程是什么课。好，就算念的课程相同，甲校的 AP 化学学生拿到了 学校拿到了 A， 乙校的学生在 AP 化学课程上拿到了 B， 后者的学习成果就一定比前者来的差吗？这恐怕在 GPA 上面不是一个非常公平的客观评价，因为这两个 GPA 的成绩不是同一个老师在同时评断这两个学生，所以我们不免就需要一个比较公平的考试来做客观的评定。这就是为什么要办 AP 考试，否则的话不同学校的这个 AP 课程的表现很难完全依照 GPA 来评量。看完了这些统计数据，对于那些学习 AP 课程不重要的这种评论，您只要再反问一句，那您对全国为什么几乎每一个高中念 AP 课程的学生以及全国的考生每年都在持续稳定的上升做一个解释，您可以做一个解释吗？所以这个道理就不言而喻。好，现在我们就来回到今天的主要讲题，也就是 AP 课程学习的成败关键。我教 AP 课程教了三十几年，归纳起来学习 AP 课程的成败关键有三个。第一件事情就是学习 AP 课程它的基础能力的具备与否。拿 AP 物理来举个例子吧。AP 物理念的吃力的学生，我归纳起来往往就是数学能力出了问题，尤其是三角和向量。三角和向量是学习 AP 物理的两大数学工具，犹如左膀右背，任何一个工具能力薄弱都会产生巨大的影响，使他学习 AP 物理非常吃力。 AP 化学呢，就是他的代数能力以及他使用Graphing Calculator， 也就是绘图用的计算机的能力。至于 AP 生物跟刚刚这两个 AP 科学课就完全不一样。 AP 生物课数学上的影响微乎其微，相反的一个 AP 生物课本是一个大一的课本，
里面有超过1200页，所以学生的阅读能力显得非常重要。这就是为什么我常跟那些才移民到美国来3-4年的学生，我劝他不要选这门课，考虑选其他的 AP 课。即使他非常喜欢生物这个学科，我都会建议他，你可以稍缓1-2年，等到11-12年级再念，因为那个时候你的英文阅读能力可以跟美国长大小孩子并驾齐驱，那么念起来才不会吃很大的亏，念起来才不会这么吃力。所以学习 AP 课程这些基础能力的具备与否，的确是一个相当重要的成败关键。那么有些家长可能会说，那么如果小孩在这方面这个能力稍显不足，我们是不是就不能念这个 AP 课呢？那倒也不是。其实在开学之前的暑假是很好的把这些基础能力提升的一个机会，可以好好的妥善利用暑假时间把这个能力提到改善，那么开学以后这个 AP 课就会念得同样的顺利。第二个成败关键呢，就是在学校的这个 AP 课程的数量。大家都知道 AP 课程如果选的太多，超出了学生能够负担的能力范围，这个缺点是显而易见的，因为学生的时间会不够用，所以他每一个 AP 课就显得念得不够扎实，全国的考试成绩可能也不理想，甚至会影响到学校 GPA。 但如果选的 AP 课程选的太少，当然学生的压力减小了，工作量也少了，可是无形中根据我们刚刚的统计数据，大家都可以看得出来，那么他在申请大学的时候，他的申请大学的竞争力也就相对的降低了，这个是他 AP 课程太少的缺点。举个例子来讲吧，一个11年级念2个 AP 的学生跟另外一个11年级念了3个 AP 课程或者甚至于4个 AP 课程的学生来做比较的话，那2个 AP 课程学生他的求知欲和他在学业上的抗压力往往就 显出不在一个档次上。第三个学习 AP 课程成败的关键，其实也就是学习其他学业课程的关键，不单只是 AP， 但是呢可能在 AP 的课程中更显重要，那也就是一般的读书习惯和专注和责任感。比方说学习材料的规整， AP 课程从8月学到5月份，参加5月份的考试，很多学生在2月3月的时候学习的材料会牵涉到一些原来10月份、11月份学到的一些基础观念，那老师可能会发现，哎，学生这方面的观念已经有点模糊，好像这个应用这些观念的这个能力已经开始有点这个薄弱。那老师往往会建议学生，好，那你们这个周末是不是应该回去好好翻一下你们去年10月、11月用的那张讲义啊，或者说课本的那些例题，甚至于说你当时写的一些作业等等。这个时候你会发觉有一半的学生，几乎有一半的学生找不到这些他10月、11月用的讲义，原因就是因为他当时没有很在意去整理那些课堂上用的讲义，没有把它很完整的把它归纳好放在他的这个 binder 里面，所以往往在过了几个月以后不容易找到那张讲义。那大家可以想，这是2月、3月，如果到了4月做总复习的时候，如果那个时候总复习不是很容易的能够找到当时在某个时期念用了一些讲义念的一些材料，那么这对他的总复习的复习效果是会大打折扣。此外呢，当然类似的这个
学习的这个习惯，包括这个时间的管理啦，上课是否专注啦，学习的责任感啦，等等，这些都非常重要，都会影响他学习成败。学习责任感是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比方说老师上礼拜交代的作业，他是不是有按时完成？老师说下个礼拜三我们要考一个考试，范围是什么什么东西？那学生是不是有规规矩矩的去准备？这些都是属于学习责任感的范围。好，我们时代学院的 AP 课程开了30几年，很多的家长会好奇，我们时代学院的 AP 课程开了这么多年，这么有经验，是不是有些什么特色？那在今天这个结尾的时候呢，我利用这点时间，很乐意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这几年教了 AP 课程累积出来的特色。首先第一个，几乎所有的高中你要念他的 AP 生物课都有下列这个规定，也就是说你要先念完一年的这个 Honor 或者 Regular 生物，你才可以念他的 AP 生物。几乎所有的高中的 AP 化学也是一样的规定，你必须要先念一年 Honor 或者 Regular 的化学，你才可以念他的 AP 化学。很多家长在小孩子升8、9年级的时候就开始计划 他小孩在高中这4年要念哪些课程。那比方说这个小孩子将来是在念理工科，在家长帮他排这些课的时候，就往往就非常的沮丧，非常的失望。为什么？因为他发觉了这些学校的限制跟规定，在这些限制规定之下，家长跟学生都发现，学生在往往在申请大学之前，居然这些 AP 生物、AP 化学、AP 护理没有办法念完整。有些小孩子甚至于在高中毕业之前都没有办法把这些 AP 的基础科学课念完整。那这对他将来想要念理工科非常不利，也似乎降低了他进好大学的机会。我在30年前开 AP 课，我就发觉到了高中的这些 AP 课程，念这些 AP 课程的限制和规定。为了帮助这些学生和家长，利用他们宝贵的4年之间，能够尽量的完成比较多的 AP 科学的训练，所以我的所有的 AP 课程开课的方向是这样的，我全部从零开始讲。每一个 AP 科学课，我没有强调这个学生在这个学科上有任何的基础，所以我的 AP 课没有要求学生要先念一年的基础课，不管是 AP 生物、AP 化学、AP 物理都没有。然后我们从9月份开学，由浅入深，最后达到AP 的要求的范围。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可以帮助很多学生在申请大学之前可以尽量的完成比较多的 AP 基础科学，帮助他们申请大学。这就是为什么我的 AP 生物、AP 化学都有9年级学生，因为他们要尽早完成这些 AP 基础科学。我今年的 AP 物理课也有9年级的学生，甚至于有一个8年级的学生。请大家注意，这都不是我个人要求，都是家长要求，一定要让他这个8年级小孩进来念。我都跟他讲太早，但他强调一定要来念。因为我们这样子开课的这个方向，所以使得很多学生在申请大学之前能够在学业的表现上，不管在值和量上面都能够相当优异的成绩表现出来。第二个，我们的 AP 课程的特色是我们上课不管是科学或数学课一定是在讲理论和观念，因为我们知道学生的这些理论和观念一定要非常清晰，不能够只靠做大量的题目
来取代。比方说我们讲物理，今天我们讲热力学第一定律、第二定律，我们不是做题目，我们把这两个定律讲清楚，它这两个定律到底在讲什么。比方说我们今天讲化学的酸碱滴定，我们会强调酸碱滴定里面包含了哪一些的化学反应方程式，我们要必须牵涉到。我们若讲人造卫星依靠重力做椭圆形的轨道运行，是依据哪些不变量来决定了它的速度的变化，我们会详细解释它这里面的角动量不灭、能量不灭 的关系。有些 AP 老师他这样上课，学生进来教室他就问，你们这个礼拜在学校学什么东西？哦，你们学动量不灭，好，那我现在找10到15个题目，我们来做这些练习，借用这些题目我来看看你们到底是什么观念不清楚。这个方法可以略微提升学生在这个课程上了解，可以稍微改善一下他们的弱点，但是不能做彻头彻尾的改变。你会发觉有些小孩子就会常讲这样一句话，这考试我考砸了，因为有些题目没见过。好，10年级以上这些 AP 课程的这个题目，你要是期待在考试的时候见过那些题目，那这是有问题的。那题目千变万化，你不可能全部见过，你不可能期待全部见过。因为观念不清晰，所以题目一变，不是他见过的题型，他就愣住了，他就不知道怎么样子应用那些观念。主要的原因是因为观念原来就不清晰，所以题目一变就感到困惑。那这是我们了解到学习科学跟数学的正确方法，所以我们开课的宗旨一定是在课堂上讲解观念，不是只做题目。我们第三个特色呢，我们也做题目，其实做题目是我们第三个特色，但是我们不在课堂上做，在课堂上我们讲解观念、讲解定理、讲解理论，但是我们会额外每个礼拜抽1.5小时到2个小时时间来做题目，目的是让学生学习怎么样应用我们上礼拜学习的那些定律、理论来应用在题目上。所以学完了理论以后，观念清晰，再反复的应用这些理论来解决不同的问题，这样会使人的观念越发的清晰。第四个特色呢，我们实在学院所有的课堂讲解全部录成视频，所以我的学生都从来不怕缺课。我们都知道今天申请大学不能只靠学业表现，课外活动非常重要。我的很多优秀学生在周末，比方说他可能要到北加州去参加辩论比赛，或者这个周末他要到外州去参加游泳比赛，我都支持，不用担心，我的视频会发给你，你可以等到你比赛回来了以后，甚至于其实你在外州比赛的时候，晚上你休息的时候，你依然可以看我的视频，都不一定要等到比赛回来。但不管怎么说，因为有视频，所以他们有恃无恐，所以他们不怕缺课，不担心缺课，这对他们学习有相当大的帮助。第五个特色，如果还有家长对一些 AP 课程他实在无法比较好坏，我建议大家要求那个 AP 老师把他的这个 AP 课的教学大纲给你看看，把这个 AP 课他将来会用上的讲义给你看看。如果教学大纲拿不出来，表示这个老师对这个 AP 课没有完整的计划。如果讲义只给你看20-30张，只能拿出个20-30张、30-40张，
这个老师在这个 AP 课程上花的心血是不够的。我的任何一个 AP 课的讲义都超过200张，这些讲义都是我经年累月累积编出来的。根据我的教学经验发觉有些观念这样讲学生还是不够清楚，我当天晚上就想办法设计讲义，让他下一次下一堂课就能够更深入了解，也对后来的学生有很大的帮助。第六个特色呢，我们经常考试，隔两三个礼拜我们就会考试。考试的目的，第一个督促学生复习，第二个万一有些学生有落后或者怠惰的现象，我们都可以在情形恶化之前呢就及时发现予以补救。第七个特色，有些学生潜力雄厚，你会发觉他不是只是在 AP 班上拔得头筹而已。我常会把我的这些最优秀学生跟我往年来历届学过这个 AP 课程的学生做一个比较，如果他的表现是这么特色这么出色，比那些往年学的学生都不遑多让，那么我会鼓励他们不要只是满足于 AP 考试拿个五分而已，他还应该继续的向上提升，考一些比 AP 考试还要难的学的考试，比方说像生物就有奥林匹克生物进士 USABO， 化学有 USACO 奥林匹克化学进士，物理有 Physics Book 等等。我有相当多的学生在这些考试上面都有非常出色的表现，拿到加州的第二名啊等等，那么这些东西都对他将来申请大学有相当大的爆发性的帮助。最后呢，现在时间有限了，所以我相信很多家长还是有一些东西想听到没有听到，那我建议大家可以上我们时代学院的网站，我们网站里面有所有的 AP 课程的教学大纲，还有一部分的讲义，甚至有我一些教学视频，大家可以上网站去看，了解你的小孩子打算念的那个 AP 课程的内容。那如果看完了以后还是有一些疑问，欢迎大家打电话来询问，我很乐意在电话里面回答你的问题，让你对我们这个 AP 课没有任何的疑难。我们的网站是 timeeducationcenter.com， 这三个字之间没有空格，但是要拼完整 timeeducationcenter.com。 那至于我们的电话号码呢，是626-254-1866 254-1866 或者254-1856 254-1856。上完网站还有任何的疑问都欢迎大家打电话来，我很乐意在华人的社区呢扮演这样一个沟通的角色，帮助大家了解所有的 AP 课程，帮助大家解决关于 AP 课程上面的这个疑难，也可以帮助大家了解我们时代学院开的任何一个 AP 课。最后呢，我们就祝福所有在高中学习的学生和他们的家长，小孩子学习不管是任何课程包括 AP 课程都能够相当的顺利，不但学习顺利而且也都健康快乐。最后谢谢大家。